华硕文化森林里的音乐会，我们总共有8种乐器的声音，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吧。第一个是钢琴，它这里都会有介绍，这是莫扎特土耳其进行曲。第二个是小提琴。第三个呢是吉他，第四个是长笛，第五个是喇叭。哇，再来是咚咚咚小鼓的声音。这边还有个按钮，就是拔的声音，也可以按下去哦。拔是什么声音？哇，好热闹哦！最后一个是森林里的音乐会要开始了，所有的乐器一起发出快乐的声音吧。我们来听听他们的表演。这就是我们华硕文化森林里的音乐会有声书。